在大安森林公园这里呢，就有一个生态池，它吸引了很多鸟过来。你知道它们是什么鸟吗？就是它叫白腹秧鸡。另外这一只呢叫红冠水鸡。这个白腹秧鸡呢，就是它的头呢很灵活，还有它走路的时候呢，就是它的头呢会伸出来的，我觉得它很可爱哦，好像一只会飞的企鹅一样。不知道它在找什么东西呢？是找食物吗？还是找朋友？它好像很疑惑哦。另外这边呢，红冠水鸡呢就在喝水呀，很享受。